我是真趣字，尤其样子古怪，我知再添趣事。尤其样子古怪，我知再添趣事。原来仍未说话，已叫每位快乐吧，就是我家笑吧，欢笑吧，温馨我家。欢迎来到花家烹饪馆，今日要介绍嘅系美味饭卷，请各位准备好啲材料先啦。今日嘅节目马上开始，欢迎大家嚟到花家烹饪馆。今日嘅大厨依然系佢花师奶。今日介绍嘅系美味饭卷，材料四人份量，请各位准备好啲材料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开始啦，首先系将饭放个兜度。然后将切咗粒嘅火腿同埋葱花，仲有豉油一齐捞匀佢，再加入切咗粒嘅芝士，继续搅匀佢，咁样就 do re mi fa so。然后用春卷皮将呢啲捞好嘅饭包起嚟，将啲春卷皮整成菱形咁，再将分成四等份嘅饭平均放上去，然后包得靓靓，喺个角落嗰度咧用啲水黐实佢，然后放落去热嘅油锅里边煎，就啲春卷皮变成金黄色。完成啦！如果用嚟带饭嘅咧，记住要将佢摊冻最好放落去。呢味就系简单美味嘅饭卷啦。有意。嗯。啊，不愧大厨。嗯嗯，唔单止易整，仲好好食啊！啊！你呢个忍者走嚟做乜嘢啊？哎呀，你点知道我系忍者嚟噶？有边个睇唔出你系忍者啊？算数啦，呢幅系挑战书。吓、啊，唔该及个印签收。我冇带到印嚟，签名得唔得啊？唔该。系挑战书，边个寄嚟噶？啊！铁人胡生寄嚟噶，唔识佢，别怪他。花师奶厨艺大对决，敬启者，花师奶你好，现在已经是秋天时分，未知你的身体是否无恙？在下正是人称七大料理魔王之一铁人胡生。对于花师奶最近的人气急升，我们一直都有密切关注，所以今日正式下战书向你挑战，以最吓破胆的菜式一决胜负。以最吓破胆的菜式一决胜负，我花师奶惊都未惊过啊！拉斯维加斯。钻研厨艺多年嘅花师奶，挑战者就系和风料理魔王铁人胡沙。他们穿成这样，就算不了解我们国家都不想穿成这样。不过斗拍档骑呢，他们就赢了。
猪，你够胆啊，冇临阵退缩，值得鼓掌啊！你讲咩啊？你至冇胆啊？下个胆彩色大比拼 ，Ready Go！ 咁开始啦！好啦，各位观众朋友，今日要介绍嘅系果酱煎饺，材料四人份量，水饺皮20块，忌廉乳酪40克，士多啤梨果酱100克，橄榄油适量，请大家准备好先啊！首先系将忌廉乳酪踩啲水饺皮上边，然后就哆瑞咪发嗦，再将啲士多啤梨酱踩上边，系咪真系得噶？因为果酱好容易包噶，而且仲可以食到士多啤梨嘅营养添。只不过我哋要注意份量，如果放得太多咧，水饺皮就会好易整烂嘅。然后就好似平时包水饺咁，跟住咧稍微放多少少橄榄油落个煎 pan 度加热，就比平时炒菜多少少就得噶啦。等 pan 里边嘅油滚咗之后咧，将啲饺子放落去，等到佢开始变金黄色，就将佢反转佢，煎到两边都金黄咧，咁就得噶啦。果酱煎饺就完成啦。好普通嘢嚟嘅啫，我哋呢边要煮嘅系哈，再红豆煎蛋，材料四人份啊，系鸡蛋四隻，红豆馅两汤匙，豉油就需要一茶匙，而沙律油就要二分之一汤匙。首先准备两个兜，其中一个打只鸡蛋落去，然后发匀佢，另外一个打三只鸡蛋，同落一茶匙豉油落去一齐发，咁跟住就是今日嘅哆唻咪发嗦。将红豆馅放落去，加咗三只鸡蛋同豉油嘅兜里面，然后用搅拌器将佢搅匀，直至见唔到红豆粒为止。红豆馅如果搅唔匀，就会令到某啲部分太过甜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搅匀佢嘅。跟住将搅匀嘅红豆同鸡蛋倒落去已经烧红嘅镬里面，然后用煎蛋嘅方式煎好佢。最后将一开始发匀嘅鸡蛋倒落去，煎到佢表面啲颜色好靓之后，我哋嘅红豆煎蛋就完成啦。而今日会为我哋做评审嘅系黄金五毒舌五人组。首先系是花师奶嘅果酱煎饺。估唔到果酱同乳酪系咁夹噶，饺子皮嘅松脆感亦都啱啱好啊，而且做热辣辣啦，冻咗应该会好味啲啊。嗯，好好食啊，好食到爆炸灯，都算几好。跟住系铁人互山整嘅红豆煎蛋，啲红豆甜得嚟啱啱好啊，调味嘅酱油都恰到好处啊，比起用砂糖嚟调味更加有力啊。好好食啊，好食到爆炸灯，都算几好。各位都比分时间啦，首先是花师奶，5分、4分、4分、5分、4分，总共22分。跟住铁人护山，4分、4分、4分、5分、5分，总共22分，平手啊！哦，啊，居然打成平手！对七大料理魔王来讲，同输都冇分别。不过你哋唔好咁快开心住啊，仲会有另一个挑战者向你挑战，下次决胜负会请美美大王神嚟做评判噶。啊，美美大王神啊，就系嗰一个主宰厨艺界嘅最权威喂食专家美美大王神，我究竟讲紧俾边个听啊？美美大王神是拥有终极味觉的男人来的，所以如果想要满足他的，我们要准备最好味的终极食材。是，由现在开始我们要想办法去找地球上最美味的食材。就是他了，终于被我找到他了，梦幻中的红萝卜仔啊。已经出咗海成个月啦，嗰只嘢都仲未出现。嚟啦！
啫，为咗搵食材走嚟呢个沙漠。不过而家热到唔记得咗想嚟搵乜嘢，搵咩咧？都搵到好多食材喎、啊，咁一要用佢哋嚟决胜负啦！我要吓断美美大王神条脷啊！好，快啲赶过去啦！法师奶呀，做咩无端端刹车？我有冇熄到火啊？已经熄咗啦。我睇过，已经熄咗啦。咁我有冇锁好门啊？已经锁咗啦。我都睇过，已经锁好啦。系呀，我硬系好似觉得有啲嘢唔记得咁。呢度系美美大王神嘅基地。咁大年纪仲重出江湖，果然系传奇人物啊！好，我哋行啦。你果然够晒大胆啊，法师奶！我系邪恶嘅宇宙将军，我个名叫水岛。是七大料理魔王之中的最后挑战者，美味大王神啊，请你下凡啦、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我就是美美大王神，原来你们就是那几个所谓的厨艺高手了，我试一下你们的手势。咩话？美美大王神，我们想以厨艺一决高下，所以先斗胆。我知道我知道，是的，麻烦你们快点手了。是好了，法师奶决胜负了，我求之不得了。好，拿些食材出来。我负责餐具的啲食材啊，我负责工具嘅啫，食材大厨负责噶嘛。我一直觉得唔记得嘅嘢，原来系唔记得带食材啊！哇，啲嘢系我哋好辛苦揾翻嚟噶，点可以咁容易唔记得噶？我唔记得咗，有咩办法、啊？居然唔记得带食材，睇嚟今次嘅比赛我赢紧嘅啦！俾你开下眼界，就系、是、高空弹跳炒饭，弹跳炒饭。弹跳炒饭，首先将鸡蛋打落去个镬嗰度，跟住用最猛火用力咁炒。唔怪得佢要着太空衣啦！利用下降冲击力同弹跳反动力，睇下嗰啲鸡蛋，最高境界之一。鸡蛋乱舞，跳紧舞啊！啲鸡蛋跳紧舞啊！将啲白饭加入鸡蛋度炒，一口气得镬，最高境界之二，翻滚假盘舞。佢系利用无重力状态嚟到炒鸡蛋同埋白饭啊！大厨，而家点算好啊？我哋煮啲乜嘢菜式噶？啊，系啦，我谂住万一肚饿就可以攞啲狮子狗嚟食噶。啊，仲有乌冬，狮子狗加乌冬，好啦，大厨，我要开始做登峰造极嘅一直示范。今日要介绍嘅系油炸狮子狗，材料系狮子狗三条，乌冬一包，仲有其他材料，请大家准备。首先用滚水淋下啲乌冬，不过唔使煮得太熟噶，因为阵间仲要加热嘅。乌冬散开咗之后咧，就捞起佢擎干水，然后就准备三个碟，分别加入豉油、面豉、味淋、辣椒，然后加紫菜、加橄榄油，一齐将佢哋捞匀。将一条乌冬面放入去呢啲酱汁嗰度，然后捞匀佢，
而家系祖传秘笈，就系、是、百善寸针啊！唔识百善寸针嘅观众，可以将啲乌冬对接咁成 U 字塞入去，系难啲，不过转下佢入到去噶啦。跟住染啲面粉，然后用170度嘅沙律油嚟炸，炸到金黄色之后，再擎干啲油。美味油炸狮子狗完成啦！大厨啊，你就用咗三条乌冬咋？吓、啊？所以呢，今日就系哆瑞咪发嗦。而家将剩低嘅乌冬放埋入去啲酱料度搅匀佢，跟住摆落个镬度炸。吓、啊！将剩低嗰啲乌冬同埋酱汁全部捞匀晒佢，好靓咁绑起佢，再用200度高温去炸。等到冇晒水气，同炸到金黄色之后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好味啊！外面脆卜卜，里面就弹牙噶。嗯，好味。油炸狮子狗一样脆卜卜，而且有口感，真系好食嘅。啲咁嘅菜式都好意思攞出嚟比赛嘅，美味大王神，请你品评下啦。炒饭，油炸狮子狗，美味大王神，你嘅判决系，美味大王神，你觉得边个嘅手势好啲啊？食物就系食物，有咩话好唔好啊？食得就算啦，唔好计较。只不过胜利者就系花师奶。你讲咩话？我哋每一日都要食三餐饭，边有咁多时间嚟美国玩弹跳炒饭啊？更何况炒饭飞走一大半，咁我走啦。私の胸に飛び